受到尼莎台风外围环流及东北季风共伴的效应影响，澎湖出现12级强阵风，强度已达中度台风等级。路旁不少机车倒了一片，电招被吹落，连习惯强风的在地人都说这2天风真大，出门很危险。澎湖从昨天凌晨开始出现明显的强阵风，强度有如台风一般，不仅路树摇晃，机车倒了一片，刚好早上遇上涨潮，大浪甚至直接泼上跨海大桥。在地人说，昨天回家时就明显感受到强风，骑车的过程都会偏离，只好慢慢骑回家。今天早上看风势还是这么大，就不敢出门运动了。游客也说，他们在北部从没看过这么大的强风，这一次在澎湖体验到了，尤其他们是骑乘机车，一路上都只能慢慢骑，真的很危险。澎湖气象站表示，这一次会出现强风，最高的瞬间阵风来到12级，分别出现在吉贝和东吉，而且频率很频繁，连马公本岛也有10到11级的强风，已经达到中度台风等级。东北季风下来的话，也可以达到大概10几、11级左右。是。那现在又加上那个尼莎台风的那个导引变成了2个共伴加成。共伴加成。对，我们如果以来气流来看的话，就可以看得很明显。这是东北季风下来的风然后来到这边的话，又受到那个尼莎台风的影响这个要吸过来所以说这里的风，我们这边的风就很大比起那个台风经过说在正南边的时候更大。消防局表示，这2天的强阵风共收到4件灾害通报，多是招牌松脱或路树倒塌。因为接下来几天风势预估还是不小，呼吁若有发现可能造成危害的状况时，可立即通报消防局处理。有关本局昨日18时起至今日70止那统计受理这个强风致灾的案件共有4件分别是铁皮松动、广告看板的松动以及这个路树倒塌是。那本日持续本局会派遣各分队做灾情查报，特别针对辖区重要的干道市区加强这个巡查以外如果有发现路树倒塌障碍物那可立即排除的，那我们就立即先行排除。那如果无法排除的那我们会转请这个权责机关来协助处理。以上是。澎湖的冬季一到，东北季风平均可以达到轻度台风等级，所以在地人都还蛮习惯的。但这一次因为和台风共伴效应，风势强度达到中度台风等级，也难怪连在地人都说这一次风还真大，更让游客体验到强风中旅游的难忘滋味。记者陈荣玉报道。